为什么这里的蔬菜根特别长呢？如果它这个植株长到这么高的将近两米高的时候，它的根也差不多两米深，这个在地里是不可想象的，因为地它是有土壤阻力的，它的根不可能窜到那么深。在我们水里面呢，没有阻力，它飘飘洒洒的，它的根越发达，它的吸收养分的能力也很强，结出来的这个果啊，它营养很丰富，而且口味也很好。长长的菜根虽然很特别，但真正的玄机却在水里。陈斌的农场主打鱼菜共生，可为什么只见菜不见鱼呢？鱼和菜又是怎么共生的呢？来，跟我去揭晓答案。我来告诉你们鱼在哪里呢？跟我走，走。来，小朋友。我在这里面吗？看来鱼菜共生并不是简单的池子上面种菜，池子里面养鱼。鱼菜共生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陈斌又是怎么靠鱼菜共生实现平均每亩地销售额近20万元的呢？孩子们找了半天，终于在其中一个大棚里找到了鱼池，瞬间就被鱼群抢食的画面所吸引。原来鱼是单独养在鱼池里面的。